OK， 我现在在选在这儿休息一下，这有一个小的休息的地方，很多石块在这儿。走了快已经一个多小时了，走了两个 miles， 现在好不容易来了一片平地，哎呀累死了。就是在刚才一迈到两迈之间基本上都是坡，特别累，只要过了这个坡以后就会好一点，所以说一定要把这个水一定要带够，一瓶是肯定不够的，我背了三瓶水，但是上来以后这景色真的是太美了。多牛，给你们看一下，看到了吗？我背后的这只牛，在这儿，这一只小牛呢？加油，老公！差不多走了4个小时左右，然后走了6.5个 mile。